各位户政联队的伙伴们，大家好！因为今年运动会参加五花八门创意进场的人数众多，为求队伍的整齐划一，所以请大家务必将进场时的口号及动作记熟哦。另外还有一些注意事项，也请大家配合哦。首先呢，户政联队进场时的道具是6彩红橙黄绿蓝紫的斗笠帽。一开始呢，大家请先将帽子上的花朵朝右，一律统一朝右边戴上。然后呢，所有的进场口号还有动作呢，都要从右边开始。另外还有胸前的画圈呢，也是顺时针从右方开始。当队伍随着步伐1、2、1行进的时候呢，要注意大家一定要前后左右对齐。只要听到5、6、7、8的口令的时候，大家的手呢就要预备放在帽檐上面。所以5、6、7、8喊完后呢，就要立即的齐声大呼口号，还有一起做动作。顺便呢，还有一个提醒：举帽的时候，双手一定要打直，帽尖呢要朝前，不是朝上哦。还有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请同仁示范一下。还有另外，当口号呼到户政联队优质团队的时候，大家的步伐就稍微变小一点点。好，以上请各位麻烦配合哦。好，开始示范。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、5、6、7、8。举起你的右手，热情如火；举起你的左手，展现自我。迈开你的步伐，勇往直前。好，首先停一下，就是我们的勇往直前，迈开步伐。这里呢，稍微身体要往前倾，然后迈开有一点外八的那个感觉。好，再做一遍。迈开你的步伐，勇往直前。等一下要退后。好，再退后一下。来，迈开你的步伐，勇往直前。户政联队优质团队。好，我们再重新一遍好了。好，迈开您的步伐，迈开您的步伐，勇往直前。户政联队优质团队，户政联队超级强队。好，原则上就是这样，谢谢，加油！